欢迎收听股市 V 的不得其解，让我们在持续投资的同时，持续的学习。大家好，我是 Vance。我相信在这个节目有持续收听的听众，应该对于前面几集的节目应该都没有那么的陌生。前面有和大家分享川普当选了之后的利弊，在更之前呢，其实又有和大家分享过，就是我们其实都是气象播报员。我们跟气象播报员没有太大的差异，我们其实也是在预测个股上涨的几率有多少，下跌的几率可能有多少，因此而去做买进或是卖出的一个行为。而这些东西其实都包括在这个行为经济学的底下。因为川普当选了，所以可能有通膨的情况发生，通膨情况的发生导致了就是降息的步调可能会开始放缓，而降息步调开始放缓，就会影响整个债券市场还有股票市场的一个走势。也因为关税增加的关系，所以除了美股以外，基本上其他股市表现都没有太强。我相信这个东西其实大家应该在不论是财经节目或是在其他的 YouTuber KOL 里面，其实应该都有听过像是这样子的一个说明。但是我觉得如果这个节目跟他们做的都一样的话，那我相信大家应该基本上也不会想要继续追踪或想继续收听下去。我想提出的是，行为经济学这个名词其实它非常的具有意义，它囊括了不论是技术面的也好，或是基本面的也好，甚至于说价值型投资，甚至于说更多成长型的个股，其实都囊括在其中。过去和大家分享的所有的单集里面，其实也囊括在这个名词底下。而我对行为经济学其实也有一定程度上的研读跟痴迷，因为我认为市场其实并没有那么的理性，而行为经济学它有一个非常好的一个方式来做比喻。其实我们人类有两个脑，一个叫做动物脑，一个叫做人类脑。动物脑呢，可以透过持续学习，或是说可以透过一个持续的动作，把这个东西慢慢的变成一个潜意识，慢慢变成一个习惯。就好比早上起来的时候，我们第一件事情就是洗漱、刷牙、洗脸、上厕所，然后着装出门，然后走一样的路。可能你在 A 要到 B，然后经过哪一个路段、哪一个桥，那过了那个桥之后，过大概多久，几个红绿灯就会到达了你的公司。返回的时候其实也是一样，这东西已经慢慢的变成了一个习惯，而我们其实也在这习惯当中呢，慢慢的开始被定型了起来。也因此人类脑就具有非常非常重要的一个存在。当你换了一个工作，你势必你换了一个新的环境，换了新的环境，你必须要学习新的，不论是程式、网站，或是整个公司的氛围环境，你都必须要重新适应。这个时候，人类脑就派上用场了。你要试着去适应新的环境，你要试着去认识公司里的其他同事，包含你的主管，你要怎么样去在这个环境当中能够生存，甚至适应下来。这就是人类脑的一个重要的存在。而动物脑呢，就负责人类脑之后习惯了以后的这些行为和动作。动物脑就好比我们在开车，我相信大家在一开始的时候应该都没有那么的熟练，尤其你是在学手牌的时候，要打什么 N 档、P 档，进入1档、2档、3档，要开始在那边转换的时候，一开始我们都没有那么的熟悉。慢慢的，从人类脑的第一次的学习到后面5次、10次的操作跟运用之后，我们开始知道怎么样换挡，怎么样入档，怎么样子去倒车停车，慢慢的有了一个方向，慢慢的知道要该怎么做。这东西已经被刻画到了我们的脑袋里面，这个东西就叫做动物脑。这个东西其实它很有趣，而且我觉得用人类脑跟动物脑来形容这件事情，我觉得是我自己个人觉得是很白话的一个东西。人类脑其实就是负责处理在一开始学习的那一个状态，而人类脑之所以不那么喜欢被拿来运用，是因为学习本身就是一件很劳心劳累的事情。人类脑这个东西的运用，它必须要是你完全陌生，甚至于说你必须要拿出这一个人类脑的这一个东西跟这一个器官拿出来学的。
而动物脑就是后面负责适应人类脑在前面所学的这些步骤跟这些操作，这是一个后面的变成一个比较直觉的一个东西。就好比说啊，你可能骑一个挡车好了，骑挡车它必须要手脚协调，那必须要就是入档、退档的这些动作。如果说你是基本上就是骑速可达的，基本上就是直接吹油门就直接吹到底，然后50、60、100、150这样子慢慢上去，我相信应该就不会有太大的困难。但如果从速克达要变成那种就是挡车要换挡的，基本上就要一定时间去做一个适应。在前面这段时间去适应的过程，就叫做人类脑的运用；在后面你开始慢慢的熟悉，慢慢能够轻松驾驭，就叫做动物脑的一个使用。动物脑是在后面让你慢慢的养成了一个习惯，使这个习惯呢已经刻画到你的脑袋里面，所以你不会再像一开始初学的时候要想说，我要开始怎么样，慢慢的放油门，开始入档，还是慢慢的放油门，如何操作，就不会有这样的困扰，也不会有这样的困难。我也想和大家分享，就是试着让自己去学习这件事情，其实这不是什么鸡汤，也不是干话，而是你必须要透过学习，甚至于说你必须要养成一个停损跟停利的一个习惯，其实也是一样的道理。从这一件事情的一个动作本身就已经没有那么容易，因为它必须要透过人类脑的决定，而人类脑通常都是理性的，因为它要去适应就是这些节奏跟这些的一些步骤要怎么样去做一个配合。很多东西就这么说啊，直白一点，熟能生巧就是动物脑，在一开始初学东西的就是人类脑。这个过程当中也会慢慢养成习惯，那习惯之后呢，基本上大家也不会有太大的一个变动。我觉得大家应该要慢慢的去使用自己的人类脑，然后让动物脑来适应人类脑的这一个运用，让这个东西慢慢成为你生活当中的一个习惯。其实讲直白一点，就是让获利变成你的习惯啊。不论是获利或停损，其实也都是这样。当你停损了之后，当你获利的时候，其实你就是要让这个人类脑开始去记忆，开始去学习这个东西，而这东西慢慢开始养成了一个习惯之后呢，你就会懂得如何在现在这样的市场去做一个操作。我觉得行为经济学它这个东西概括层面其实非常非常的广，我觉得这也是我非常热衷研究这个名词的原因，因为它牵扯到了不论是技术派、基本面或是心理学，其实都囊括在这个词语之下。而这个词语它没有办法一时半刻的完全被解读完，甚至于说它没有一定的标准答案。我觉得投资它之所以迷人，是因为它没有一定所谓的标准答案。你以为跌破了所有的均线，股票就会往下走，结果殊不知隔了2、3个月，你会发现你停损那种标的又开始反弹，甚至又创下历史新高，你就会觉得靠，不对啊，那我不是在那个时候那个阶段应该要停损嘛？那这个东西其实就是关于一些行为经济学，甚至于说关乎非常多的东西牵扯在里面。当然也有可能是大户想要把你洗出去，洗出去之后呢，他才可以低接更多的筹码，跟更多的这些张数。那有了这些筹码跟张数之后呢，他要炒高，筹码集中了之后呢，要再让它垫更高的机会是非常比更多人持有还要高的，这是一定的。如果说一档标的它只有10000张，10000张只有25个人持有，那这25个人全部都把它炒上去，其实是容易的。但如果说是一样是10000张，但是有10000个人持有，其实要炒上去是非常不容易的，因为10000个人想法都不一样，10000个有25个，只要有20个人想法是想要让它涨的，那基本上这档标的就会开始持续的往上喷。所以呢，我想和大家分享的是，行为经济学这个名词呢，一定要试着去了解它，开启你的人类脑，用动物脑去适应这个名词。今天也分享就到这边，如果你喜欢这个节目的话，欢迎你帮我按赞、留言、订阅、分享和追踪。我是 Vance，我们下期见，拜拜。